每天早上5点钟左右，龟胖胖就开始挠缸叫早，像个闹钟一样叫主人起床。龟胖胖，早啊！有的时候这个闹钟失灵了，半夜12点或者是凌晨2、3点也会挠缸叫主人起床。所以呢，不得不把主人养成了一个良好的作息时间，每天晚上早早的9、10点就睡觉了，为的是睡个好觉，不被龟胖胖这只小闹钟给打扰了睡眠。胖胖，马上出来哦，马上出来！早上开始遛狗模式，遛狗了啊！早上遛狗了啊！龟胖胖，胖胖，干嘛去？你干嘛去？过来，下来，胖胖，下来，下来，来。如果怕龟龟身体发胖可不要紧，这只龟胖胖每天早上早起晨练，爬上爬下的锻炼，自己溜达吧啊，龟胖胖，来自己溜达去吧。先去他老婆的房间看一看，发现他老婆不在，再往里面找一找。这样就开启了每天早上的遛狗模式，挨个房间溜达着，视察主人起没起床。下来吧，胖胖。
溜达完回家吧，行吗？陪胖胖溜达完回家吧，好不好？回家吧，胖胖，好吗？大约1个小时左右，他溜达完了，就自己爬回家了。